最近我有一个疑惑问题啊，希望网友们可以解答一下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养了第一只猫的时候，就是那个白色的。之前呢，基本上每天晚上呢都是陪着我睡觉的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自从带回来第二只的时候，它基本上都不在床上睡觉了，都是躲在我的鞋架上面睡觉了。然后两只呢就一起在下面睡觉，一个都没有在床上睡。我也没有偏袒谁啊。后来呢，我带着这个疑问咨询了一下宠物店。宠物店的人告诉我呢，是猫长大了，它们需要独立的空间了。顿时我就不明白了，是不是绝了育之后就会好很多呢？